就我是觉得勉强尚可啊。勉强尚可啊？为什么？你用多久了？我才买1个月。1个月？嗯。我讲的是这一台车，你买1个月。我车哦。哎呀。8年有。8年了啊！对啊，椅子怎么这么新啊？因为去那个高雄朝阳背过了呀。哦，朝阳的床椅啦，对，那个全台 CP 值最高、最便宜的床椅。对，好用又品质不错。对啊，而且你看，我有看到那个库仑机在那边。那个一个是无线的。对啊，那是无线库仑机。可以放车头，还可以放这个。是啊，对啊，你们晚上就这样睡？晚上这样睡啊，然后晚上我们会把那个毯子把它打下来。这样子，它茶奖这样是180，对不对？对，是180， 175啦。175啊。对啊。可以打开，后面可以打开啊。竹露丝毯，哇，我有看到一个睡袋啊。然后毯子拉开就可以。其实 QRV 我不建议 QRV 去做什么边柜啦，真的。QRV 可以收纳空间坐在哪里？你们知道吗？哪里啊？你猜看看。QRV。对啊，坐在这里，边柜可以坐那个一半的，这上层。哦，对不对？像吊柜这样子。对。你如果今天 QRV 你就下面让它整个空间大，你就牺牲掉这一个空间，这样就好了。有没有？是不是？这里做一个空间就可以解决，甚至这边做一个袋子收纳袋，你就去车一个收纳袋就是可以啊。对，这边做一个收纳袋。对啊。你为什么不通知我还没化妆哎？什么啦？我还没化妆哎。你要化妆哦？要需要啊。你要化什么妆？打马赛克好吗？好，打马赛克。我在拍片，你都不知道吗？我不知道啊，我想说你只是拿着好玩而已。我只是在可能测光或是找。我刚刚在测光啊。找镜头干嘛？我拿个面具。面具啊，然后。然后我们有看到一台那个叫蚊帐冷气，怎么那么可爱？对啊，好可爱哈。那个功率多大？3000 BTU。3000 BTU 啊，BTU， 哎，超小的蚊帐冷气，这个是在我们在那个阿兵哥的露营拖车上面用到了。我们现在来介绍一个这个叫蚊帐冷气的无痕安装，就是它没有改变它车子所有的结构。你没有做那个其他结构改装？没有。对，那它怎么隔热？隔热就靠这个隔热帘。对啊，其实它的热气就是用那个隔帘把前半段把它变成室外。对啊，这边就是一个冷房的部分。对，那前面的那个室外呢，就从右边排气出去，然后左边打开窗户让它自然进气，然后它就会形成一个对流，那里面就不会变真空。对，这边进去，气是从这边进去，对不对？对，这边的流量呢，你只要符合那个管出去的流量，就不会变真空。哦，那出来是另外一边这里，看一下哦，从这边出去这个管子，你去做一个刚刚好的，你用瓦楞板做的呢瓦楞板自己割啊。哇，这样好呢。不好，这个是 T1， 到时候会有 T2 版。T2 版要再修边。对，手不巧，要再多练练。我发现这种安装方式适用各式各样的休旅车。对，可以，你只要中间能够放得下那一台冷气都可以。你看哦，我今天休旅车，比如说我刚好的空间都是在这里，我顶多把这一台架在这里，也可以做一个置物空间柜子。这边不能开，对不对？因为那有管子架住。那边可以开吧？那边可以开。对，来，我们这边讲一下。这个我们教大家 DIY 的精神就是这个如何来给各位看一下它现在的，因为它这一台是 SQV 的250嘛，它的空间比较大，所以它利用后座这边还有一个走道空间，所以它把它的蚊帐冷气装在这边。那如果今天你是属于休旅车，或者是甚至你是轿车，5门轿车，就我们讲的那个5门轿车那个。掀背式的5门轿车，你就可以把这个蚊帐冷气这边做一个柜子放在这边，同样的方式做成一个对流，对，就解决你的问题了。对，那还有一个你的电力系统呢，就直接装在这个柜子下面，我看到了，在这里对不对？
哇，很厉害！听说它这个所有的电池啊，所有的电力系统都是自己弄的，对不对？对。连冷气也是自己套进来的。对。这样子弄起来成本应该不高了。对。那还有一个像这样的蚊帐冷气，一个晚上可以撑多久？我的电池是280，你是用24还是12V？12V 的，12V 的280，那可以。那它因为它的耗电是350瓦，那启动是比较高了，启动只有一下450啊，对。可是它持续在打的时候大概350，那保守估计一些损失的话，吹8个小时应该没问题。好，行，我们来测试一下好了。现在可以看到你的电压吗？可以，还是电量？都可以。库轮机就看得到了。哦，对，这边不能开嘛，对不对？这边你库轮机可以拿出来嘛，哈。可以。对，有冷气的。蚊帐冷气，你的可以用，我等一下教你来。对啊，我也看一下。来，它的现在电压是多少？现在没有，电压现在是13.6，也是充饱的啊。你现在是充饱的吗？对，都还没用13.6。你晚上只有会测试这个冷气嘛，对不对？对，晚上就是纯粹给冷气跑看看。好，那我们明天早上来看看，跑多久？那我们要开动之前再来拍一个。好，那来顺便跟你们讲一下，像你那台 Innova， 也是可以这样装吧？因为就只有吹这。你来看一下他们的排气，这里，来看一下。你看你的 Innova 你只要装在这里就好了，拉过来一样的原理，解决你在车内吹冷气的。它那个电平均280安培，吹一个晚上。OK 哈，可以，这种设计。那个8800的那个冷气。不是。这不是8800的，这个是8800那个冷气，它的耗电量又更大，因为它是5000的，对不对？它耗电，你要用就是去掏这一个蚊帐冷气，但是这个冷气它是属于黄昏牌的冷气，所以它只能吹晚上。我们现在跟各位讲，这种蚊帐冷气你想要吹白天，我跟你讲你说它会凉，但是它没办法像让你很好睡。那黄昏牌的冷气有一个好处，就是当你过了黄昏之后，它就凉了。它很凉，你放心。所以买这种冷气来吹晚上，便宜好用所以建议各位如果说今天你是轿车5门轿车，你要用冷气可以用这种方式，这是真的是超好的一个方式了，可以了 ，OK。那个现在天已经暗了各位看一下，月亮已经出来了。那我们现在的从早上冲到现在了那现在是89%已经来到89%。其实现在微电它还是可以继续冲了，因为它现在功率不大了，所以我们这一颗电池是从60几冲到89，基本上是有冲了大概30几%一点点的刚好正中午的时候那时候遇到了塞北雨了所以大概有3-4个小时大概3个小时到4个小时没有冲OK。那我们这次的太阳能测试软式太阳能测试到此为止其实它还是有它的充电效率的。是可以用的，不过我建议各位可以像我这样用成2颗弄2颗的方式才不会万一真的没有电我们这一颗是供给冰箱用的那个老板娘，我们多久没烤肉了？好久了你这什么新装备啊？这装备很久了呢。这个装备很久。我跟各位讲一下，这个装备是我们看着别人用的，然后我们是第一次用。对，我们买来一直都没有用。我们觉得这个装备其实没有，我们那天去花莲，本来要带去用，然后带去没有用。不是，是匆匆忙忙出门，我们就都没有拿。对啦，没有拿。其实这是一个很便宜又很有质感的一个烤肉。你看它是一个烽火台对不对？对，它可以当烽火台。其实它是一个烽火台。然后加上这一个东西，它就是一个烤肉网。你看这质感很好，一个烽火台，2用的东西。对，这也没有很贵基本上是大概这个好像才300多块而已。对，那也300多块，加起来700块都不到。
两用型的啦。对。然后它收起来更小。收起来就是一个棒，就那样。上面那个烤肉的就是。明天再收起来给各位看一下就知道了。哦，今天老板娘长出了，那我们去钓了很多海鲜。你看我们钓了哪些海鲜？我们给各位看一下。哦，是不是钓的？不是钓的，哎，5个小孩买的，全部都不是海鲜呢，怎么都变鸡翅了？哎，还有一只花枝哎，你刚刚没有拿出来。哦，对啊，是我去拿花枝，只有钓到一只花枝了。钓到一只花枝。对啊，然后那花枝也是真空包装的，真空包装的海鲜。你们真的是很憨慢啊，在这边玩水玩那么久，连一只海鲜都抓不到。是谁去玩？还说我们憨慢。想进那个人去玩的。然后教各位一下哈，其实4.1很好用，拿来哈我们已经用了好几年，都是这种方式啊。哦，拿什么喷灯啊，那都不用，真的都不用，就拿来把它。那我们还是先烤那个香肠好了。烧木炭。那个炭比较快，对不对？烧木炭的方式最快，也不用在那边拿什么喷灯来。我的龙虾嘞？龙虾啊，等一下我叫他来煮个龙虾汤好了。我的。太小，他们真的是眼睛太大到哎，不是只有我哦，你也是哦。你放哪边？不知道，我不知道。冰箱啊。这一台？对啊。我刚刚不是爬上去吗？然后花枝太小了，不怪你们眼睛看不到了。花枝太小，眼睛太大。怎么可能？我真的打开看啊，没东西啊。因为是白色的，打开我觉得白色。哎呀，是亚当啦，两个都看不到了。可以了，这个火候慢慢烤。会太高吗？不会了。来，给各位看一下，那个真的没有烧焦哦，真的没有烧焦哦。大叔排香肠。真的，我还有一项专长就是烤香肠啊，以后准备那个来去那个庙口夜市啊，行烟墙。你这个，但是我不是烟枪辈啊，我是烟枪大叔。你这应该不是正牌的，我们的就是烤黑的，所以我们家厂牌叫黑小牌，所以我们家的比你有名啊。我这没有名气的。我刚刚说烤黑的，我要跟你同姓了啊，还好没有黑，你知道吗？对啊。需要同姓。算厉害的啦。他们家香肠其实很好吃。你有吃过？你确定？可以了啦，熟了啦。其实熟了啦。这是他们家的。对。阿姨家的。我现在买桌上都是。我们现在这些烤的东西，你知道都在哪里买的？这些东西真的还不错。都在那个和美啊，和美旁边有一个叫阿义海鲜。哇，卖那么多东西。哦，他很多东西耶。他真的还蛮多东西的，什么都有。还有卖龙虾，有卖九孔。哦。然后有卖那个。什么虎胆什么石斑哦？哦，不是虎什么？龙胆石斑。虎斑呐。然后各式各样的鱼。然后开这个。哦，来，连这个也有卖，牛小排也卖。看到都是啊。全部啊，都是我今天去那买的啊，什么都卖啊。你吃的最高不是？哦，鳕鱼香溪不是？不用烤的，可以先吃的。可以的，香肠好了，你们去切一下，用切的去切，要切一下，拿过去，不然等一下你手滑了，这个香肠我就白烤了。拜托你拿过去一下好不好，老板娘？要想到我之前有黄鼠狼的经验。我不是你啊。烤完了2片鱼，然后从挡土墙那边要把多余的油倒掉，结果2片肉直接滑到锅坎底下。黄鼠狼没有开口讲话，但我看得出来他很高兴。他根本谢你天上掉下的礼物，他当你就是跟天使一样。所以你把它放过去好不好啊？给那个看一下大叔烤的。好了，我今天的任务结束了，换别人的，换老板娘。这样而已啊。哎呦，还没开。老板娘换你的，这边给你做。不用了，你那个叫老鹰烤就好了。他会烤。